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苹果搭配它一起煮，等于天然的止咳药，润肺止咳，来年少生病。现在的天气时冷时热，空气非常的湿，早上比较凉，中午比较热，特别容易着凉，感冒和咳嗽也是常见的事。现在这段时间，很多老人和孩子都有感冒咳嗽的症状，尤其是老人孩子都不太愿意去医院，那我们只能在家里通过一些土方法来治疗。现在条件越来越好，家里囤积的水果也特别多，比如苹果，这种苹果就很常见，几乎每家每户都有。它虽然可以直接生吃，但是搭配几种食材一起煮一煮的话，它对于咳嗽和感冒效果特别的好。前段时间我家娃就是感冒了，而且晚上一直咳，刚好家里也有苹果，婆婆就用苹果简单的煮了一锅。我家娃吃了之后，第二天就精神好多了，咳嗽也没有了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先加入清水，将苹果皮给它清洗干净。这里需要提醒，苹果千万不要去皮，苹果皮含有一定的营养价值和养生的作用，所以我们只需要用清水将苹果表皮清洗干净。新鲜的苹果生吃的话，味道酸甜，而且紧密脆爽，营养极高。它是世界4大水果之冠，有着水果之王的美称。苹果汁水很多，含丰富的维生素，大量的膳食纤维、有机酸、纤维素等营养。平时适量的吃苹果能够生津开胃，促进消化。俗话说，一天一苹果，疾病远离我。当天气不好或者是转凉，都可以吃一些熟苹果，对于美容养颜、健脾养胃效果非常好。最重要的是，它还能够止咳、化痰、驱寒、润肺。苹果搭配以下这几种食材，这样煮着吃的话，有助于增强身体免疫力，预防疾病和缓解咳嗽的症状。苹果呢，我们这个比较大个，我们一次只需要用1/4，去除果核，然后切开，切成小块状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小节的铁棍山药，先把山药皮给它消除干净。山药它含有很丰富的粘液，而这种粘液容易导致皮肤瘙痒，所以我们在削山药皮的时候，如果皮肤容易敏感的，记住一定要戴好手套，否则会特别痒。削好皮的山药，我们直接把它切成小块。山药它不仅是一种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可以煲汤、煮水、煮粥，或者是做各种点心吃，还可以直接蒸着当粗粮吃。但是很多人不知道，山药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本草纲目中有记载，山药益肾气，健脾胃，止泻，化痰，润肺。山药是属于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味甘性平，滋补而不燥，不管是药用还是进食食疗，都有不错的效果，尤其是对于补脾养胃、润肺、止咳、化痰这方面效果特别好。中医认为山药有益气养阴、补脾、肺肾、摄精止带等多种作用，建议大家在日常生活中可以多吃一些山药，能够帮助补足整个春天需要的肺气和脾气。去皮的山药呢，我们只需要把它切成像这样的厚厚的薄片就可以啦。接着再准备小半个的柠檬。柠檬它虽然是一种很好看的水果，但是它不适合直接吃。柠檬被誉为黄金果，全身上下都是宝，不仅是皮，还是果肉都非常好，有润肺、止咳、补水、
美容、淡斑等作用。它的营养之处不只是果肉有效，柠檬皮也有非常健康的美肤和强健筋骨的作用。柠檬它的味道是酸的，而且还带有微苦的作用，尤其是夏天，很多冷饮都有它的身影。柠檬皮它富含芳香挥发油成分，能够很好的生津解渴的作用。如果上了年纪的中老年朋友每天放上1片2片的柠檬用来泡水喝，能够软化血管，清除血管垃圾，增强血管的韧性，可以预防治疗高血压和心肌梗塞等问题，能够非常好的去痰。如果经常咳嗽、喉咙痒，而且有痰咳不出的话，适当的喝点柠檬水，再加点盐的话，能够缓解喉咙疼痛，或者是有浓痰，都能够顺利的咳出。柠檬呢，我们去皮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切好也放入盘中，接着加入5克的枸杞。枸杞搭配以上它们一起煮的话，有很好的明目作用，然后还能起到一定的润肺化痰作用，对于经常用眼过度或者是抽烟、喝酒、感冒、咳嗽的人都有一定的作用。再加入呢10克左右的百合干。百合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效果，相信大家都懂，尤其是在现在这个季节，雨水多，而且天气非常的潮湿，对于呼吸道系统有问题的人来说，适当的吃百合有一定的润肺止咳作用，对于体质弱的人还能够起到一定的养阴作用。用清水将百合和枸杞稍微的淘洗一下，然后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冰糖，冰糖甜而不腻，味道特别的珍贵。冰糖在中医的眼中，它有很好的补中益气、和胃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如果平时上火了，感觉咽喉很痛，或者是烦躁，嘴里含上一块冰糖，能够起到很好的润心、润肺的作用。接着将食材倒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扣盖，将它们煮20分钟左右。20分钟之后呢，所有食材都煮得比较软烂啦，像这样就可以关火装碗开吃啦。这碗汤呢，如果是感冒咳嗽的话，早上晚上各吃1碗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咳嗽的症状，达到养肺润肺的作用。平时我们经常煮来喝一喝，把它当作甜汤来喝，对身体益处也是非常多的。家里有老人的孩子，建议隔三差五的煮一次来喝。喜欢的朋友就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哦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